各位 B 站的朋友，大家好，我是台湾大学哲学系教授苑举正。今天呢，要蹭新闻的热度，跟大家从伦理学的角度来聊一聊郑爽与张恒在最近发生的事情。事情的经过大家都很清楚，我也不必多说，但是大家普遍的感觉就是觉得不能接受，认为这个在伦理上是一件错误的行为。最主要的原因就是牵涉到郑爽不但是找人代孕，而且的话呢，一度想过要弃养。那么这个对于大家的认知上来讲，尤其是对于生命的不尊重，引发了大家的讨论。我呢，基于一个哲学工作者的立场，针对于这个事件，用伦理学的角度跟大家提出我个人的分析。大家个人的感觉没有错，但是这个感觉有一点接近直觉，所以说伦理学当中这个呢涉及到了该做什么不该做什么的事情，我们在伦理学当中称之为规范伦理学。规范伦理学当中呢，最主要的呢有两种立场，一个呢称之为效益论，一个呢就称之为义务论。他们之间的话呢差别非常清楚。效益论呢，基本上呢是用外在的效益来做判断，哪个东西有效益，效益比较高，就按照哪种方式来做。义务论的话呢，讲的是一种人内在的义务，最主要的话呢是说，我们对于这种内在的义务呢，有一种像无上命令一样必须遵守的一种原则。所以从效益论的角度来讲的话呢，那么有一些事情呢，通常我们是按照效益来计算，比如说呢做生意啊，比如说是买卖啊，比如说供给跟需求啊，看到哪一个好处多呢，就按照哪一个来做，这个好处也就是我们讲的效益。而义务的话呢，就是涉及到呢，我们人作为一个伦理社会中的一个成员的话呢，我们在内在呢对于义务是有一定的要求的。这个义务当中指的最基本的就是对生命的尊重。好了，那么这一次呢，郑爽发生的事情呢，刚好就是涉及到了这种对生命的不尊重啊。首先的话呢，就是他找代孕的问题，然后呢，接着呢，就是由他原来的这个情侣吧，张恒呢，就是说呢，在美国呢非常无奈也无助啊，必须要这个照顾两个孩子，然后呢，这个郑爽的家人呢就表现出一种非常坚决的态度，就是说呢，是不是要弃养啊？然后呢，这个郑爽本身也表示过说，这个小孩子呢，他也不想要了的这种心情啊，所以说呢，这种当中呢，引发了大家很多的指责。我在这边呢，要告诉大家一件非常重要的观念，就是伦理学讲的好坏对错的判断呢，必须是普遍性的啊。这个普遍性的话呢，那跟这个事件当中呢，有三个部分大家是扯到个人的了。首先呢，郑爽呢长得很漂亮，是很有名的明星，这是她个人的事情。然后呢，当然了，我必须说，明星本身在社会当中具有这种引导社会风气的功能啊，那么他必须应该特别注意。比如说我是教书的，我有引导学生的行为的功能，那么郑爽因为他是明星嘛，所以他对他的行为也要检点一下。不过呢，这一件事情呢，郑爽本身所表现的态度上来讲，就是他对于自己的骨肉出生以后，从他的录音带里面所显现，他对于生命没有任何的尊重可言，这是大家在直观上马上觉得有一点不对劲，因此的话呢，大家对他非常非常的反感这种态度上，这是第一个，就是说他本身做了一件错误的事情，是普遍上都错误的认知。我们能够认知这个错误，是因为我们有足够的理性来认知他的错误。至于跟郑爽本人做什么职业，没有必然的关系当然了，做明星的影响社会风气比较明显一点。第二点的话呢，就是很多人在抱怨了这个代孕的事情是有钱人能干的事情那么这个如果有钱的话，那么就可以代孕的话呢，到国外去代孕，然后觉得他们有钱的话呢，想做什么就做什么。这件事情引发人讨厌的原因，并不是因为有钱没钱的问题，而是引发人讨厌的原因，就是因为他们违背了一个基本的观念，
就是把女人能够怀孕、能够怀胎9月的事情当成一个工具。我必须要告诉大家，人本身在康德的义务论的规范伦理学当中，我们强调的每一个人他本身就是一个目的。所以对于康德的哲学来讲，人所构成的世界是一个目的的王国，意思就是说每一个人本身都需要被尊重，不能够纯粹当成一个工具而已。我举个例子，我每天早上要搭公共汽车才能够来上班，所以开公车的司机是我能够上班的工具。没错，司机是工具的同时，他本身我对待这个司机的态度要非常的尊重，因为他自己是一个行事的目的，他有尊严，他需要被尊重，他既是我上班的手段，也本身是一个人，是一个终极的目的。而代孕这件事情，把人纯粹当成工具不说，还用这种供给与需求的关系来衡量这件事情，这个基本上也是涉及到伦理学上的问题，它是普遍的不对，跟你有钱没钱一点关系都没有。实际上这就是一件不对的事情。第三件事情的话呢，这个父亲啊，言语中充满了无奈啊，这是让人觉得很不可思议的一件事情。我还记得我自己当爹的时候啊，听到了小孩出生的时候啊，那种莫名其妙的兴奋感觉啊。另外我小孩子长大的时候能够叫我一声爸爸的时候，我也是非常的高兴啊，这种高兴是流露出我的自然情感。而这一次在张衡身上没有看到这种高兴啊，也就说明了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就是说我们在一般来讲面对所有的生命不但要尊重，我们对于婴儿要特别的注意，要特别的保护他们。为什么？因为他们来到这个世界上是完全无助的，他们需要人的呵护，需要人的保护，需要人的恩爱，然后他们能够正常的成长。毕竟啊，这是一个生命。所以说我们整体来讲，对于郑爽所发生的事情，大家之所以产生了很不喜欢、很讨厌、批判的感觉，这个感觉是流露出我们在伦理学上一种共同的理性，一种共同的价值认定，一种共同的判断。所以这个跟个人本身是什么样的工作，跟个人有没有钱，以及跟个人对于子女应该拥有的态度是没有什么必然的关系。最主要的是我们对于生命，尤其是幼小的生命需要特别的照顾。这个是我从伦理学的观点来讲解这件事情，当然了，也蹭一蹭这个新闻的热度。好，今天就讲到这里，请大家持续关注我的账号，谢谢大家，谢谢。